每天五分钟，保守自己常在神恩典中。音乐说书人，让音乐的信息带给你我灵魂深度的呼吸。朋友你好，我是音乐说书人，也是你的好朋友慧年。圣经里面说，若有人在基督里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旧事已过，都变成新的了。是的，在基督耶稣里，一切都变成新。这是多么让人欣慰的一件事，因为每一天我们都会发现自己是大过不犯，但是小错不断。然而感谢主，在他的里面，我们都能够重新来过。我们可以求神一天天渐渐地改造我们，使我们越来越接近神的完全。与你分享约书亚乐团所唱的《在陶匠手中》。柔美的神，奇妙的救主，我深知道，我一生年日在你手中，完全照你。用我充满
就像歌词里面说的，荣美的神，奇妙的救主，我深深知道我一生的年日在你的手中，完全照你荣耀的计划，轻声地呼唤我进入你的同在，你的圣灵指引我的道路，主，你要教导我透过你的眼光为你而活。亲爱的朋友，我们当将自己放在神的手中，他要来改造我们，让我们越来越完全，像父的完全一样，让神为我们所做的最完美的计划能够实行在我们的身上。